分苗也叫移苗或移植，分苗的主要作用是扩大营养面积，改善光照条件，促进侧根发生以及淘汰病苗、弱苗。那么番茄如何进行分苗管理呢？首先需要选择合适的分苗床，要土质疏松，营养全面。整地时每10平方米施入专用育苗肥3斤到5斤，将地整平浇透。其次，分苗一定要在两叶一新的时候完成。分苗前一天，往番茄苗上喷施2000倍叶瑞苗青或600倍叶普利克防病，并先往播种床中灌透水，利于第二天挖取根部带土的小苗移植。起苗后应淘汰病弱苗、无心叶苗。另外，如幼苗不齐，可按大小分别移植，便于管理。栽苗深度一般以子叶露出土面1厘米到2厘米为宜。如幼苗有土长的胚轴，可将秧苗打弯栽入床土中。既可增加根系，又降低秧苗高度，但栽苗时切不可将子叶压住，你学会了吗？